自2025年8月初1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珍贵的友谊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，撒母耳记上卷20章第10到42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撒母耳记上卷第20章。大卫对拿玛的拿约逃走去见约拿单，讲：我有做甚物？有甚物毋对？有对恁老爸犯着甚物罪？伊竟然要追杀我。约拿单甲伊讲：无即款代志，你绝对袂死。我老爸做代志，无论大小，拢会互我知。这代志伊若着甲我暗藏，绝对袂。大卫阁咒詛讲：你老爸明明知你真意爱我，所以心内想，毋通互约拿单知，惊了伊伤心。我记永活的上主，甲你的性命咒詛，死已经逼到眼前啦。约拿单甲大卫讲：你爱我做甚物，我一定会做。大卫甲约拿单讲：明仔载是初一，我应该着甲王食饭。若为用得，请容阮我去觅伫野外到第3日暗时。你老爸若发现我无伫遐，你着讲：大卫有得到我的允准，返去故乡伯利恒，因全家伫遐兑献年祭。伊若讲好，你的仆人就平安无事；伊若受气，你就知伊决定要害我。但你着诚心对待你的仆人，请你守你甲我伫上主面前所立的约。我若有罪，你着亲身杀我，哪着等你的老爸下手。约拿单讲：我一定袂安尼做。我若确实知我的老爸决定要害你，我减袂甲你讲。大卫甲约拿单讲：你老爸若歹声扫应你，啥物人要报我知？约拿单甲大卫讲：来，咱来去野外饮酒做伙去。约拿单甲大卫讲：愿上主以色列的上帝作证，明仔载也是后日这个时，我会探阮老爸的意思。伊对你的反应若好，我一定会派人报你知。我的老爸若存心要害你，我一定会甲你讲，互你平安离开。若无，愿上主加倍责罚我。愿上主甲你同在，亲像以前甲我的老爸同在共款。我若还活着，你一定着照上主的慈爱对待我。我若死，搁上主召灭你的对立的时，你嘛着共款永远照上主的慈爱对待我的家族。约拿单就甲大卫的家立约，阁讲：愿上主用大卫对得的手刑罚背约的人。约拿单因为爱大卫，就要求大卫搁咒詛，因为伊疼大卫亲像疼家己的性命。约拿单甲伊讲：明仔载是初一，食饭的时你无在场，人一定会注意到。所以后日你着赶紧落去前拄着代志密的所在，伫以色的石盘遐听候。我会用石盘做目标射3支箭。我会找一个少年人去找箭。我若甲迄个少年人讲，箭伫你的后面，着去捡，你就通倒来。我记永活的上主咒詛，你平安无事。我若甲少年人讲，箭伫你的头前，你着赶紧走，因为是上主爱你离开。咱两个的约定，有上主伫你我中间永远作证。大卫就去觅伫野外。初一迄日，王坐倒要食。王照常坐伊
我壁迄个位伫约拿单的对面。暗尼尼坐伫扫罗身边，大笔的位空地。毋过迄日扫罗无讲啥物，伊想讲大笔拄着代志，互伊无生气，到现在还未洁净。隔日初二，大笔的位犹原空空。扫罗问约拿单亚西的囝是安怎？昨日、今仔日拢无来遮。约拿单应扫罗讲：大笔迫切求我允准伊倒去伯利恒。伊讲：请你允准我倒去，因为阮兜伫城内有祭司。我的兄哥吩咐我转去，呾你着示允互我，准我去见我的兄哥，因为安尼大笔无来甲王坐倒。扫罗对约拿单发圣地，甲伊讲：你这个不忠背逆的查某人生的囝，我着知你徛伫亚西的囝迄边，家己取凌辱，搁互你的老母受着痛体的见效。亚西的囝若活地，你甲你的王权一定袂稳固。呾着派人去甲掠来我遮，伊一定着死。约拿单应讲：伊是安怎着死？伊有做啥物毋对？扫罗举枪射约拿单，要甲伊插死。约拿单就知伊老爸决心要杀大笔。约拿单真受气，对座位徛起来。初二迄日拢无食啥物，伊为着大笔心艰苦，因为伊的老爸侮辱大笔。过早起，约拿单照约定出去野外，要甲大笔见面。有一个少年人缀伊去。约拿单甲少年人讲：你走去找我舍的钱。迄个少年人一个走去，约拿单就舍一支钱，赔给少年人。迄个少年人走到约拿单钱落落去的所在，约拿单伫后面话讲：钱伫你的头前。约拿单搁话：赶紧去，毋通延前。迄个少年人就捡遐个钱转来伊的主人遐。毋过伊毋知这是啥物意思，只有约拿单甲大笔知。约拿单将金甲钱交互少年人，吩咐讲：你摕倒去城内。少年人离开了后，大笔对石头堆后面出来，趴伫涂骹甲约拿单拜3遍，两人相枕揽得哭。大笔哭甲真激动。约拿单甲大笔讲：你通平安去，咱两人已经有记上主的名咒誓讲，愿上主帮助咱，永远坚守你甲我、你的后代甲我的后代中间所立的约。大笔就离开，约拿单嘛倒去城内。珍贵的友谊，伫世上要找朋友并无难，但是要找到愿意为朋友付出的知己并无容易。有一首歌的主题是朋友，歌词中有一句互我感动：朋友袂捌孤单，一声朋友你话捌，搁有伤，搁有疼，搁着行，也有我。今仔日咱也来看约拿单甲大笔之间互人感动的友谊。圣经作者其实简单用简单几句话就说明愿约拿单安怎帮赞大笔，但是实际上却用一大段经文详述大笔甲约拿单之间的互动和对话。对这段描述，咱通感受到大笔甲约拿单之间的友谊深厚，搁了解到朋友之爱，安尼会深，甚至甘愿为对方做任何代志。大笔互扫罗追杀，
就逃到先知撒母耳遐。上主保护大卫，伊灵也支配扫罗。这个受感经历，互扫罗反省的机会，无搁再继续追赶大卫。所以大卫趁这个时机去找伊的好朋友约拿单。对因的对话中，通看见因彼此的信任和扶持，甚至愿意为对方做一切的事。这段深情的对话，予人感觉刻骨铭心。大卫和约拿单之间虽然无血缘关系，但是因之间的友谊却深刻动人，无私心，无欺骗，无嫉妒，有的是彼此信任，彼此守护，更较重要的是彼此成全。这互咱看见，伫主内彼此相疼，原来是安尼的美好。对约拿单看来，大卫并无做啥物毋对，所以伊质问老爸，为什么大卫该死？迄时扫罗已经丧心病狂，常的话拢听袂入去，甚至举枪射向约拿单，要杀伊。约拿单终于明白，扫罗决意要杀大卫，毋是因为大卫犯错，是保罗惊吓会失去王位。约拿单为这规日拢无食饭，因为看见老爸安尼羞辱家己上好的朋友大卫，心内为朋友忧虑。对约拿单来讲，伊甲大卫之间的友谊比王位还要较重要。后来，约拿单照先前约定好的时间，到田野去见大卫。大卫对石头堆后面出来，双脚跪落，对约拿单叩三个头。这是大卫对约拿单表达敬重之意，也是对救命之恩的答谢。最后，因两人相难得好。大卫比约拿单更较悲痛。约拿单对大卫讲：“你通平安回去。咱两人已经有记上主的名咒詛讲，愿上主帮助咱，永远坚守你甲我、你的后代甲我的后代中间所立的约。”咱是毋是欣赏安尼的友谊呢？其实基督徒因为信耶稣是基督，就诚做上帝的儿女，伫主内就诚做一家人。咱相款会当用上真诚的心对待彼此，互身边还未信主的人也钦献这珍贵的友谊。历想约拿单和大卫之间的珍贵友谊，带予我甚物启发？我愿意成做朋友的祝福无？约拿单和大卫之间的珍贵友谊，带予我甚物启发？我愿意成做朋友的祝福无？咱做伙来祈祷。主爱的主，感谢你，互我看到大卫和约拿单之间珍贵的情谊，彼此相疼，彼此信任，彼此坦诚，彼此扶持。主啊，我也愿意拍开家己的心，成做朋友的祝福。求你帮助我，伫正诚的道路顶面，学习安尼珍贵的友谊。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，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